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复诊了一个小宝宝，他大概是1个月之前呢感染了奥密克戎的病毒，当时并没有什么很明显的症状，服药1周左右就已经转阴了。但是现在呢，他突然间出现了一些鼻流、清涕啊、轻微的咳嗽症状，偶尔还会咳出一些小块的白痰。这说明呢，他的病基本上是已经退了，但是还留下了一些腹泻。孩子咳嗽呢，在中医认为这是外邪伤肺的表现。肺为焦脏，孩子们的肺更为娇嫩。治疗孩子们的咳嗽，需要找到咳嗽的根本原因，并把病邪逐渐的引出体外，而不能一味的止咳，硬把病往身体里面压。如果处理的不好，外邪留在身体里面，将来很容易引起一些像哮喘之类的肺部疾病。一般在我们治疗的最后阶段，如果孩子们还有一些鼻塞或者偶尔咳嗽的情况呢，这时候家长们千万不可以掉以轻心，一定要在后期加以巩固，并且彻底的把病毒请出体外。这时候呢，我建议妈妈们可以使用这2味药，一个是苏叶，一个是橘红丝，日常煮水给孩子们饮用。同时，我们还会给小宝宝们开睡前使用的止咳泡脚方，帮助他们更好的恢复。